说起地球上出现过的巨型生物，我们毫无疑问的会直接想到恐龙，但在地球数以亿计的生命周期中，还有许多我们不了解的远古巨兽。今天我们就来盘点一下那些比恐龙还要巨大和恐怖的远古生物。最后一种你肯定不陌生，邓氏鱼。看看这鱼狰狞的外表，我想只有它母亲才会喜欢吧。这种长相奇丑无比的鱼大多生活在深海，平时见不得一点阳光，长得丑也不会被别人发现。嘴唇前排标志性的锋利牙齿，如同刚磨好的大剪刀一样，加上它从不挑食的特质，在当时的海洋中基本上是见啥吃啥，甚至包括同类。邓氏鱼的咬合力可以达到4吨，是有史以来最强咬合力的海洋生物之一。这惊人的咬合力如果出现在现代，大概率能用嘴直接撕了航母。泰坦蟒，如果泰坦巨蟒没有灭绝的话，恐龙能打得过它吗？在恐龙灭绝后的古新世时期，泰坦蟒是当时地球热带雨林中当之无愧的霸主，它们最大体长可达12米，体重超过1吨。这样体型的蛇可以生活在陆地上，并且靠伏击陆龟和鳄鱼为生，真的难以想象，如果这样的巨蟒与人类相遇会是怎样一副场景。安氏中兽，全称蒙古安德鲁斯中兽，生活于距今4000至3500万年前的始新世。这种巨大且看似凶猛的动物，拥有比黑熊还要巨大的身躯，可怕的大鼻子下是一排排尖利的牙齿。安氏中兽其实与河马、鲸鱼有着更密切的关系，它们同属一个更大的哺乳动物目，称为偶蹄动物。杂食属性的它，在某种意义上也被戏称作披着狼皮的羊。如果放到现在，如此体量的巨兽几乎可以秒杀大陆上的一切生物，当然，那肯定不包括传说中的苍龙。苍龙作为最神秘也最强大的存在，实际上它并不属于恐龙家族，而是和巨蜥、蛇一样同属于海生爬行动物，但一点不妨碍它成为中生代海洋里最大的顶级掠食者。没有之一，苍龙体长可达15至18米，重达13吨，这样的体型在海洋中却是身手敏捷，来去自如。它们不仅能吃海龟、鹦鹉螺等小型动物，还以蛇齿龙、金雏鲨等中型掠食者为食，妥妥的是海洋食物链的最顶端。但小行星撞击地球的灾难没有放过地球上任何一种大型动物，包括生活在海洋深处的这些可怕猛兽。恐鸟。恐龙灭绝后，这种巨大的陆地鸟类出现在食物链顶端，并且称霸近6000万年时间，可以比肩霸王龙的巨大体型，能让它轻松地叼起一匹马。当时的南美洲还只是一座岛屿，恐鸟生活的地方刚好与其他大陆上的顶级掠食者是分开的。南美洲这片富饶的土地为恐鸟提供了充足的食物来源，像鹤嘴雏一样锋利而坚硬的喙，可以轻易地击碎猎物的头骨。它们还会用巨大的脚踢击猎物，没有谁能在如此巨大的铁掌下逃脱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它们被人称为史上最恐怖的鸟类。莱茵耶克尔后。你见过生活在海里的蝎子吗？俗称海蝎子，出现在约4亿年前的泥盆纪。海蝎子体长2.5米，是目前所知的最大节肢动物。它们能在海底地面快速移动，巨大的钳子可以精准捕捉到经过的各种鱼类。放在今天，这种恐怖的抓力可以夹碎人类的骨头。海妖。有关海怪的传说你听过多少？提起深海大鱿鱼你肯定不陌生。先别流口水，不是铁板鱿鱼，这是真正能掀翻一条大船的巨型鱿鱼。对于这种巨型鱿鱼是否存在的事实，人们很早就开始了研究。丹麦科学家检查了一只被冲上岸的巨型鱿鱼嘴，按照比例的推算，他得出了巨型鱿鱼确实存在的理论。从那以后，随着各种研究的展开，人们也陆续了解到，原来海洋中真的存在着各种类似于巨型鱿鱼的软体动物。但即便是这样，我们也还无法断定它们到底能长得多大。